Hey guys, good morning. 刚刚睡醒，还能听到我声音里的一丝慵懒。刚好呢，哎，我们来一起做一做去水肿。首先呢，准备一瓶椰子油，食用的就可以了。然后呢，一个夹子，如果你有刘海的话，把它们夹起来。我喜欢这样夹，就是把它呢这样卷起来夹一下发中间，这样等到放下来的时候它其实还是蛮卷的。 OK， 然后我现在就是刚用清水洗完个脸，然后我们来按摩一下。那你们看到这边其实是没有完全醒来的状态，是不是？不过呢，最好的让身体代谢水分的其实并不是手上怎么动，而是什么呢？是这个。Jungle, the mighty jungle, the lion sleeps tonight. In the jungle, the mighty jungle, the lion sleeps tonight. Mm-hmm.是不是就醒过来了啊？就是 Lion King， 其实一直是我就是童年的非常非常好的回忆。这个是那张专辑，然后最经典的就这首歌，网易云音乐上翻译的是拿起盆呀，娃娃给吉娃娃，哎，还挺对得上。拿起盆呀，娃娃给吉娃娃，拿一点椰子油，涂在上下眼眶。还有内眼角这里。然后还有一点给鼻翼这两边这个四白穴，剩下的我们就一会儿再说。现在呢，慢慢的用中指来活跃一下这边的血液，这样打圈，从眼眶就是眉骨这地方慢慢往外，下面也是一样。如果嘴干就涂一点在嘴上。 It's a fire sky.
然后我们就可以，我们用手指呢去感觉一下，这边是不是有一些磕磕哒哒的结节的地方？嗯，就是我们平时眼睛呢和眉头这里会积压很多的压力、张力、紧张、情绪，所以早上起来呢，我们就给它这样往外头顺一顺，用你的食指的这个关节，就像小时候做元宝健操的轮刮眼眶一样，哎，这样往外刮一刮。你前面呢可以轻的这样刮几下，然后慢慢就慢慢的一点一点的刮，把它们全都刮开。刮的时候其实我是蛮酸痛的，你们可以自己尝试一下，如果有酸有痛的就很好，就代表这边你找到了痛点。下面也是一样，然后在太阳穴这个地方揉一揉，加重一下。怎么样，就是看上去经常有少女感，就是眼睛还有脸颊的饱满。脸颊呢，我们找到这个眼珠子往下，然后鼻翼两边往外的这个交叉点，就是小时候经常揉的那个四白穴，有没有？这个时候你会发现很多不开心的时候我们脸会下垂，就是从这里开始下垂的啊，所以这个地方是胃经循行的地方，然后我们按一按它，给它气血足了，我们的苹果肌就会好看。哎，小时候做眼保健操其实都是宝藏。这里给它按一按，然后再回到眼眶上去，最好就是整个过程大家都是闭上眼睛的。然后包括嘴边，你可以用刮的方式往外刮一刮，提拉一下下巴的线条，包括这个下巴下面这些地方，来个往两边，然后呢从耳后这样往下带一带，帮助你的淋巴排毒。只要脸上这边的气血好了，你就不会浮肿了。你看这个耳朵耳垂后面这有一个小窝，按一按它，然后往下这样捋，捋的时候好多东西就被你捋出去了。如果嘴巴经常干涩呢，就刮一刮嘴周，这样血液过来了，嘴就不会干燥了。只要是做好了润滑，用你的指节其实也不会痛的。然后呢，我们把手搓热，去敷一敷刚刚你揉过的地方，让它们气血更好一点。然后我们再来一遍，还是从眼眶开始。找不准穴位，就只要往外刮就可以了。四白穴这样点按点按，感觉哪里酸就找对地方了。
后呢，我们再用拇指和食指捏在一起，捏一捏这个睛明穴，在你两个眼睛中间的鼻子这里。用的呢是点按的手法，就是按、松、按、松，按九下。让大家再拍一拍你的胸腔这里，就好像一个鼓，早上起来呢把它给敲一敲，暖暖热热身。好，然后再把手搓热，敷敷脸。应该是很舒服了，大家就先看一看远处啊，这会儿先看个十分钟的远处，慢慢的睁开眼睛，先保护好你这个刚刚维护的视力，所以只看远处啊，让它放松放松，然后你可以接着去刷牙呀，涂防晒呀，洗脸呀等等这些，然后等过一会儿你就可以来做你平常想做的事情。不过这会儿如果你看一看你房间里面，你的眼睛应该是已经清晰了很多，所以呢让我们来跳个舞吧。Double phrase Hakuna Matata。For the rest of your days, philosophy, Hakuna Matata, Hakuna Matata. 活动活动你的脖子，一会儿就好了。When I was a young warthog, he found his aroma lacked a certain appeal. He could clear the savannah after every meal. I'm a sensitive soul, although I seem thick skinned. And it hurt that my friends never stood down with. I was always here for you and everything. Then, oh, the sea! Yes, he was a shame.What a wonderful phrase, Hakuna Matata, in a passing grace, for the rest of your days, philosophy, Hakuna Matata, ooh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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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ooh.你们还记得吗？他们摇头，然后辛巴就长大了的那一段。闭上眼睛就能看到鹏鹏和丁满。
Mufasa. For the rest of your days, it's a problem-free philosophy. Hakuna Matata. For the rest of your days.Philosophy, Hakuna Matata. Bye, have a nice day.